阳双，栖蝶双飞。满园春色惹人醉，悄悄问声僧女儿美不美女？明明是一场空在梦里浮沉，不敢问当年是假是真。流水不管，宁花任它去，悠悠我心，无处寻觅。
天亮。老板咬了咬牙，买了一台激光焊机啊。因为呢，以前都是拿七宝焊和氩弧焊来做的，效率就很慢。而且现在电焊工的工资啊，一天绝对不低于500块钱。你看看这个焊缝啊，随便找个人就可以轻松的上手，焊接速度也很快。
板咬了咬牙买了一台激光焊机啊，因为呢以前都是拿气保焊和氩弧焊来做的，效率就很慢，而且现在电焊工的工资啊，一天绝对不低于500块钱。你看看这个焊缝啊，随便找个人就可以轻松的上手，焊接速度也很快。手工焊机里面的老现在谁还用电焊机呀？有了它，金银铜铁铝都能焊，操作简单，焊缝美观牢固，无需打磨，还赠送专用的焊丝，能产生上千度的高温，什么油箱水箱轻松搞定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统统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。
老板咬了咬牙买了一台激光焊机啊，因为呢以前都是拿气保焊和氩弧焊来做的，效率就很慢，而且现在电焊工的工资啊，一天绝对不低于500块钱。你看看这个焊缝啊，随便找个人就可以轻松的上手，焊接速度也很快。高焊机里面的老收到咱这个 KH60S 以后，先打开侧门，拿出配件，装上焊丝，拧下焊丝堵头，焊丝方向冲下边，装好以后把这个拧紧，焊丝从这个送丝管装进去。装好以后，固定好压紧轮，关上侧盖，找到咱这个电源插头，找到这个16安的插座，把它插上，打开电源总电源，打开前边开关，拿出送丝管。把焊丝装到送丝管里边，把这个螺丝松开，固定好送丝管，点同意，找到送丝机，点手动送丝，把丝从管里送出来，送出来大概10公分。打开这个枪嘴的盒子，找到送丝管支架，拧开2个螺丝，安装支架，安装频电，装上螺丝，找到这个送丝导管，固定螺丝，送丝嘴，用多粗焊丝就用多大送丝嘴。找到这个跟它一样标号的枪嘴，把这个黑色的帽取下来，把枪嘴按上，把支架螺丝拧下来，固定支架，找到这个内6角扳子，把它固定上紧，把2个螺丝上紧，这样焊枪就安装完成。第2步接上气体、氮气或氩气，打开总开关阀门，气压调整0.3，准备焊接调节屏幕，点同意。500功率焊接1个毫米，焊接多厚金属调到多大功率，
焊道宽度最大到5，一般使用在3。点开激光使能，点开镇静使能，点开送丝使能，可以焊接了。焊的时候，焊丝压在这个焊缝上，开关焊枪，它自己会拉着你走。第3步焊接转切割气压，切割气压一定要调到0.6以上，越大越好。把它屏幕上，扫描宽度调到0，功率调到最大1500，点 OK。卸掉焊枪上的送丝管，这个开关关上，换上切割嘴，夹子夹到枪管上，开始切割了。第4步切割转换脉冲焊，调整参数。工艺：激光功率调500，激光频率30，占空比50，点保存。镇静使能关了，点射使能打开，这就可以了。准备焊接。加上电线夹子，枪头换成焊接的枪头，气压调到0.3，第5步脉冲转，清洗焊道，参数调整，点设置，密码6个6。点切换系统，点确定，电源关闭电源，再打开电源，点同意，宽度30，激光使能打开，镇静使能打开，开始清洗。换到专业清洗焊道的管子，加上地线，第6步清洗焊道，转除锈参数调整。功率调1000，宽度调80，打开激光使能，打开镇静使能，更换镜片，更换800聚焦镜片，卸开聚焦镜片螺丝，拿掉压环，把焊接镜片取出来。打开800聚焦镜片，安装镜片的时候涂面冲枪嘴。撕开门，不要用手碰镜片。压上压环，装回墙体，固定螺丝。除锈功能一定要卸掉这个舱管，固定距离80公分，加上这个夹子，按住开关开始除锈。
有没有人喜欢这款便宜又好用的手持激光焊接机？家用2箱电就可以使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来找你。看到这个机器，大家小心了，再不好好努力，将来别说搬砖的体力活没有了，连砌墙的技术活都少了。你看他把这活干得多地道啊！你别算人家效率高不高，最关键他可以24小时不停的干。你也别算他耗电，老板说了，你还吃饭耗粮呢。开荒的机器是这样的，还是无线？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少钱。是一片云烟。看到这个机器，大家小心了，再不好好努力，将来别说搬砖的体力活没有了，连砌墙的技术活都少了。你看他把这活干得多地道啊！你别算人家效率高不高，最关键他可以24小时不停的干。你也别算他耗电，老板说了，你还吃饭耗粮呢。开荒的机器是这样的，还是无线操作，别说人去。剑气也落下，江湖恩怨乱如麻，我轻叹生死离别只一场。双峰凛冽染白发，刀剑声碎尽寒鸦，谁不是无中疾风？老板咬了咬牙买了一台激光焊机啊，因为呢以前都是拿气宝焊和氩弧焊来做的，效率就很慢，而且现在电焊工的工资啊，一天绝对不低于500块钱。你看看这个焊缝啊，随便找个人就可以轻松的上手，焊接速度也很快。手工焊机里面的老鼠。现在谁还用电焊机啊？有了它，金银铜铁铝都能焊，操作简单，焊缝美观牢固，无需打磨，还赠送专用的焊丝，能产生上千度的高温，什么油箱、水箱，轻松搞定。
老板咬了咬牙买了一台激光焊机啊，因为呢以前都是拿气保焊和氩弧焊来做的，效率就很慢，而且现在电焊工的工资啊，一天绝对不低于500块钱。你看看这个焊缝啊，随便找个人就可以轻松的上手，焊接速度也很快。焊机店的老板。是一场在风里浮沉，不敢问当年是假是真。流水多欢，名花人跨去，要受过情，无处寻觅。现在谁还用电焊机呀？有了它，金银铜铁铝都能焊，操作简单，焊缝美观牢固，无需打磨，还赠送专用的焊丝，能产生上千度的高温，什么油箱水箱轻松搞定。
华人踏着悠悠我心。流水不管，名花人他去，悠悠我心，无处寻。老板咬了咬牙买了一台激光焊机啊，因为呢以前都是拿气保焊和氩弧焊来做的，效率就很慢，而且现在电焊工的工资啊，一天绝对不低于500块钱。你看看这个焊缝啊，随便找个人就可以。与你相逢，其实就像一个梦，梦醒无影又无踪，总是看了不能忘，总是过了不能想，总让我为你痴狂，让我爱上你，其实没什么。老板咬了咬牙买了一台激光焊机啊，因为呢以前都是拿气保焊和氩弧焊来做的，效率就很慢，而且现在电焊工的工资啊，一天绝对不低于500块钱。你看看这个焊缝啊，随便找个人就可以轻松的上手，焊接速度也很快。真情，让它停泊在枫桥边。付出的我，用尽手眼两难情感，许了年，却发觉又回到你面前。现在谁还用电焊机呀？有了它，金银铜铁铝都能焊，
操作简单，焊缝美观牢固，无需打磨，还赠送专用的焊丝，能产生上千度的高温，什么油箱水箱轻松搞定。